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今麦立法院咧放暑假，但是对着咱的二校的成北社，这个法案修正了后，到底办甲安怎？三读通过，讲爱党法，叫人唔通买卖甲推杀。但是政府敢有真正查察有依法？要安怎落实咱的法律？是咱斗阵爱来拍拼。首先紹介現場的來賓，頭一位立興基金會執行長王月虎。主持人好，大家觀眾朋友好。那麼第二位民主進步黨立法委員林月琴。主持人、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第三位是台灣律師以及美國紐約州的這個律師 Charlotte Lin。大家平安，大家好。再來第四位在線頂的是衛福部桃園療養院的副院長李俊宏李醫師。主持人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那麼首先，咱就來鬥陣關心台灣在咧掠色情網站創意書網有新的發展，警方查出買賣色情的影片的有116個人，有老師、有警察，也有科技業者的這個員工，也有發現一個姓黃的嫌犯貪到的錢分袂平，所以來退出，家己出來經營，用同款的手法來賺錢，要到100個查某囡仔受害，警方來約談超過了330個。幾落個查甫人被拘提，刑警伫咧兩邊介護。警方兩波行動總共掠到116人，攏是涉及非法的色情論壇，跟創意書房有關係。上游的幹部有處理不法金流，還有製作浮水印的助理。那創意私房的中游則是賣家，這些賣家用誘騙或者是偷拍的方式來製造兒少性影像，其中下游的買家也是犯罪行為。被掠到的200人，每人有105人。自老師、警察、公務員攏有，尤其是做科技業的佔大多數。另外，這邊8個人涉嫌誘騙或者是偷翕兒少性影像，有8個人被掠。有認罪嗎？當初會發生創意書房案件，就是自藝人黃子佼被控涉嫌持有未成年性影像開始，專案就一直擴大，衛福部也甲論壇封網。但是警方調查發現，主嫌犯加助理3個人負責消防業務，因朴水銀。雖然被封網了，依然是繼續營業，經手的不法金流超過2000萬。關鍵的幕後首腦，也就是站長老馬，是藏佇咧境外，也未抓到。警方這邊調查創意書房案件，伊閣查到案外案，有一個姓黃的主嫌犯，因為對利益分配不滿，退出論壇家己做，自 SCP 群組出發，也就是進前定行社會台辦N號房事件，鎖定未成年的少女，講翕相有錢通賺。騙因翕一寡性私密的影像，有86個人受害。群組被查到了，今年初伊閣佇咧鐵力郡設新的群組 OAT， 用類似手法犯案。在17個縣市，我們出動了600人次的警力，總共有320位這個影片的買家到案。涉這個新群組的嫌犯，就是最近佇咧新北市邦橋自樓頂下來姓林的男子。警方這邊的搜查行動，自每個人到管理者，查到超過330人。非法的論壇雖然被抓到，不過各種群組也是四過佇咧傳信息。記者綜合報道。咱首先要甲觀眾朋友鬥陣來一個共識，咱除了今仔日要來討論講，咱這個成北社防治條例來通過3讀了後，到底落實甲安怎？這頭一個，第二個。受害者甲加害者，受害者有當時家己的風險意識要安怎來提高，而且這個加害者有的人可能家己無自覺，你到底應該安怎來提防，或者是應該要互伊知影講，這個是屬於犯罪的範疇。首先，我來請教一下警長，你所經手的，即是說你知影的吼，有的加害者，伊是不知不覺，甚至。唔那是後知後覺而已啊！伊完全是不知不覺。
这种人，咱小等会去请问这个医师吼。但是你所经手的，目前你甲看，咱这个条例经过通过了后，你认为有帮助无？是其实你其中上重要的就是咱爱有一个观念，就是说你持有的是犯罪，因为你持有就是有点是共犯吼。啊，有当时咱有人讲啊，好文共欣赏，那讲啊收到讲啊，这迄好康倒收不？对，啊你分享给别人，吼啊有当时你头啊是头一届可能是说啊，那像了这款啊，到尾你有刚刚讲哎，有时候像迄个有当迄大数据哈，不小心你去点到。进到这个网站，然后后来那个大数据推播哈，你就不断的去收到，因为它会假设是说，哎，你对这个有兴趣，就不断的，然后你可能一开始你并无意，但是后来越看越多的时候，看了习惯，对，看了习惯哈，所以其实这个就是说，哎，不管是你一开始是不小心点进去，或者是好奇，看到卡车边就拎起来，看到会习惯。对，我想它会有很多那种满足人的一些欲望嘛，好一些这种好奇心哈，然后这样子是说，其实这个创意私房案件好，咱看了上恐怖的是，他用一个商业模式的方式在操作，好，所以一开始他本来是纯买家。但是他到后来，他会是说，哎，你哪提供影片，你就可以变成是那个你的会员升级。电会员。嘿，你升级以后，你就可以看到一些更稀奇的影片。那你知道人就会有那种条说，哎，我希望我自己可能会成为尊荣会员啊，或者是什么，就会想办法。然后你一旦比如说你提供影片，你就变成是共犯的。然后你因为你是共犯以后，你就会更会去包庇跟隐匿，你就更不容易去揭露。那其实这商业模式的这个操作，一个是让你的这个影片源源不绝，然后又说，哎，你是共犯，你不会去揭露。个用 USG 的，这使用者产生自己的内容。是，所以其实伊的这个商业的一个模式，是安那这么难破获哈？等于讲，哎，其实所有会员某种程度伊拢是共犯，啊，大家知影讲，哎，我若讲出去，我嘛犯法，伊就袂讲，啊，袂讲了，咱伫外口的人就很难取得这个证据啦，所以我想这是基本上迄个有点是组织犯罪最厉害的所在。哦，这是头一言吼，第二言我要请教委员吼，委员恁这修法的过程恁拢参与其中吼，但是嘛有社会这个声音讲吼，这边咱落实，你24点钟要叫伊落价，这头一个，第二个是伊有通好味啊。我这阵时用这个 VPN， 迄阵时用迄个 VPN 哦，你甲我落价了，我马上就败部复活啦，败部复活，随到甲做，这到底吼要安怎来查察？这头一个，第二个，敢若拍迄个鸟鼠啊，迄个蹦空的蹦蹦蹦蹦，咱有其他的方式讲，咱要继续要来做这种物件，要来。在法律上，还是讲实际这个行政、查察的顶头，要安怎加强？确实吼，你若是无有受害人吼，真正就歹处理吼。不过我头啊，你头啊讲若无受害者来报案，因为以前的方式是讲，你受害者你来我性影像中心甲我报案，我就去下架这个平台内底我的影像。不过，你若无去巡查，变讲我家己逐工去网络挖搜，发现这有，我去找我家己的。哎对，所以这真正就袂通的啦吼。所以我们定扁创意私房在110年，因为有一个查某囡仔吼，伊去警察局报案吼，伊直接带伊去，妹妹自始至终拢无感觉讲哦，迄人吼是对我有歹意，安怎讲？伊感觉讲，我甲你讲哦吼，你的私密影像吼，伫网络上吼，用传，传啊，我来甲你斗相共好无？好，不过我唔知影，我要比对，你再传一些影像互我甲你比对。真好的是，一个月真正下架吼，2个月了，伊佫讲，你看吼，佫来啊。我搁把你下架，所以迄当阵，迄妹妹那会感觉讲，无啊，迄伊是甲我斗相共，姐姐发现讲不对咯。不是哦，这个再度伤害哦。受害人去警察局报案才有办法，也是因为这个
姐姐，然后带着妹妹去报案，然后所以才一路查创意私房。不过110年10月他被封网了哈，3个月了啊 ，VPN 改变，对，网域空间他换了网域名称，就又在败部复活，一直到今年度黄子佼的事件，你看创意私房又存活了2年多，一逃就10几档啊，结果又你被他封网有没有用？所以这个东西可能后来我们为什么修法？我的方法是，请各部会都要有各司其职，哈。不过台湾我们的法条是说，只要求9个部会，而且这9个部会只要求说大家一起配合哈，配合什么？配合高的部会哦，对，配合高的会伤无水当好食，配合儿少性剥削防治教育宣导啊。我们来教育宣导，我们9个部会来教育宣导。另外，我的修正的条文是，每一个部会每一个工作下个清清楚楚。而且速发部你要做啥？通传会你要做什么事情？然后警政署你要做下面来，把它讲清楚、说明白，恁拢走不去。所以这样子才有办法。所以速发部有没有能力？有嘛？因为当黄子佼事件一发生之后，他们有一个叫做台湾网络资讯中心，几秒钟，他就把它下架了。你只要去巡查去做，甚至我为什么后来要求要有一些动作，像资料库这些动作，就是未来如果这些资料库，第一种是说。被害人那个性影像中心，我们持续做，也就是有被害人来卫福部就把性影像中心下架。可是这破获整个平台就是犯罪的，因为有2种状况，一种是我去有人纠正，对我去YouTube 我放了一个影片，那你就请那个 YouTube 下架，这是单一支影片。可是这个整个平台都是犯罪的，那这个整个平台我们就把封网，马上去截取封网。2种状态你都同时处理，然后未来这些影像下载之后，我觉得下一步应该是把这影像的资料转为所谓的杂凑值或叫做 hash 值，然后这些我就丢在这个平台里边去比对这个平台里边其他平台有没有会主动的可以去吹啊啦。所以我认为台湾可以做得到，因为我们现在有台湾网络资讯中心，它是做得到。所以你看卫福部一下令。他不到1天时间，短时间就已经把它下架。但是委员，你听讲，他早咱咧开讲的时阵讲，咱这个主责的这个单位是伫卫福部呢，是安怎是爱查察的是警察，不如放伫警察遐，是安怎放伫卫福部？对，所以我今摆要求是爱下到警察那个性影像资料库爱下伫警察。警政署遐，唔好讲卫福部伊无法度做，因为我即马看到你遮有名称学号，我要安怎查？我卫福部我无可能去讲学校，你的学号提供我来比解，这是倒一个囡仔，无可能。尤其这影像拍到，那个背景吼，那有一个敢若是奖状，我警察局才有可能吼去。好好高，你哪一年的那个校长哈是谁？然后这个学生得奖，我就查得到被害人，他就算来算去，他还是小孩，那我就有法度，我无法度知影。这就爱继续爱拍拼哈。所以我要请教的小罗哦，在美国也好哈，美国的经验因是9个部会到底处理，还是讲一个专业的机构去处理的？伫美国的部分，我若是看对法律上来看，伊迄就是就一目了然，就是刑法，在联邦、在加州、在每一个州，拢是就是刑法。若是讲咱若讲在刑法就是其实刑法是上要安怎讲上对人权上严的一个法律，所以一定是爱有执法的机关。安尼就包括啥警察、法院，因为伊要甲你。爱判刑判嘛吼，而且是公诉罪，所以伊这就是一个足重的重罪，吼，叫 felony 的英文就是讲伊有轻罪有重罪嘛，伊这就是重罪，所以伊在遐不管是你要散播，你要播送那个放送，还是讲你敢若讲我摕看，吼，还是讲我摕到，你只要摕到，你还袂看哦，你若是有意思故意要去摕到。
在美国都有做，啊，在联邦吼，联邦伊个会讲，伊这是一个算，你摕足济，伊迄法律会，一块甲你算，嘿，会可能会加起你，啊，伊个会甲你提醒讲，你的州搁另外算。吼，无讲斗阵的，所以你就知影讲哦，在美国大家看啊，这是足重的。哦，所以小罗，你安尼算吼，咱国的这法律是毋是较轻去啊？我安尼看是，譬如讲我即马我有找一个吼，这联邦加，我就摕加州啦，我住加州的法律，我头仔讲你搁会当加起来嘛，对，加起来算。累积的。伊迄就是讲，你讲你若是干那持有吼，你讲干摕着。有挑购伊会摕着，吼，我就无算讲你无小心啦，吼，你摕着伊就持有，毋是讲，譬如讲我讲啊，我摕100片啊，吼，啊我袂看啊，吼，啊你只要我有注意到咱食的是啥观览，吼，啊我若是老师，我可能讲，无我袂看啊，吼，我敢若摕着一个硬碟啊，吼，啊我会辩护啊，我会脱罪啊，你持有在联邦就是10年到20年，啊在加州。1片。伊无讲1片啦，伊就讲伊情节轻重啦。哇，美妙！嘿，啊，伊只是甲你有讲，会当根据无共的 account， 就是讲，譬如讲哦，我摕到这个，我摕到这片吼，我搁摕到这片，可能两个都算。我这刑度真重哦。系啊系啊，伊无讲算人啦，伊无讲这单位啦，但是伊就讲伊整洁的清当吼，会当加加起来。啊，你这是持有，啊，你若是 business model 吼，商业的，伊就是15年 minimum， 伊就直接写15年 minimum。起跳15年到30年。好，啊，这是干那联邦的，啊，加州呢，就是加州的，伊就是每一个州无共，吼，啊，咱大家知影讲，美国就是一个州算，伊就是伊就是无分，伊就是持有交你这散步啊，若是分，你若是咧卖贩卖，这伊就是16个月到8年。啊，8年伊嘛是写讲你会当加起，吼。咱看到知影讲，其实对美国来讲，大家对即个你讲美国足自由，吼，咧对。但对这真严哦。因为伊对儿童的人权相关的代志拢足注重的。因为咱就袂当拍囡仔，你当会当翕囡仔。我知影一个资讯吼，地方法院吼，咱最近5档，咱最近吼。地方法院的判决吼，判决内面5成吼，拢判6个月以下。对啊，哈啊，我是想要挑战讲一个观念是，我在美国的感觉交加看是，比如讲黄子佼迄种的代志出来，我有听到讲有人在替伊咧开脱辩护的，会讲哦，啊，就是人拢有需求啊，吼，啊，这当看美国、日本也是先进国家，因嘛是有色情色情影片的需要甲流通 OK， 但是伊对细汉囡仔对儿童对少年，伊这都是足严的。你头拄委员咧讲哦，爱有被害者，我家己处理过的一寡 case 内底，足轻的啦。譬如讲，咱2个同学，即个查甫囡仔，甲伊即个查某囡仔的可能不雅照，还是讲较私密的相片，寄互伊的朋友，伊马上到学校约谈，就讲这可能有法律的责任，无管讲即个。查某囡仔知影唔知影要告伊无？伊这就是马上就甲，互你知影讲，因为伊是少年呐，伊是一个可能高中生啊，高中生，但是马上会就处理包含2部分，法律交心理，爱咨商，还是讲爱辅导，还是讲看你有啥物需求，还是你有破病爱看医生，啊马上嘛是法律责任，嘛是马上就一系列就是会处理啦。这就爱真侪资源来投入的吼。这小得委员，互你先回应一下，啊，我来请这个律师来讲一下。我感觉律师安尼讲嘛是对，因为头仔阮伫咧修法的时阵嘛有看到美国的那种比较重罚，啊，不过我嘛是要讲吼，今仔咱高速公路若路肩吼开到5万块，嘛无去警察无去抓吼，5万块、10万块拢无效，所以我即摆看到的问题就是。咱根本被害我拢唔知我被害，我伫厕所被偷拍，好，因为现在上大的问题是，我唔知影我是被害人，我不会去报案。那是要去看的吼，去买会员的，伊嘛袂去甲你报案，所以根本为什么创意释放会在台湾10几档？所以我支持重罚，按过头前爱做好，无可能知影。
正本清源吼，但是正本清源之娃娃吼，我要请教着副议长，咱伫线顶吼，一开始吼我就讲，嘿，我一开始我就要问讲，第一要安怎提高儿童、青少年即个风险意识？譬如讲，他拄委员来讲啊，伊就完全唔知影伊去用偷袭啊，吼，这头一个。第二个，像他拄小罗律师也讲啊，讲，伊可能即个囡仔伊家己都唔知影讲，这犯法咯，吼，伊家己无病识感，伊唔知影讲，我这看者，这我需求嘛，这我著爱啊人性嘛，这两项要安怎来理解来破白咧？这个部分其实嘛是爱透过迄个教育啦，哦，那主要是讲吼，因为即马即个时代，甲之前是差别真大安尼吼，你的迄个影片吼，若是用迄个网络顶头的时阵吼，迄网络是会一直伫咧，吼啊，所以足侪受害者伊家己毋知影，吼，毋知影就互人偷袭啦，还是讲迄个身躯边有人甲伊传去了，发现讲，奇怪，我要互伊落来，无法度落来。哦，甚至散布几个国家，哦，也是讲踅来踅去，伊的真正朋友知影了，个朋友变来讲吼，啊，对伊的人生也是对伊的生活有足大影响安尼。哦，啊，所以这个风险的意识嘛，如同主持人讲的个，迄本身啊吼，迄个离小，然后迄个咱讲的少年，然后咱本身就爱做好教育的这个部分，种爱互因知影讲。咱讲反走过必留下痕迹，哦，所以尽量较避免讲家己甲比如讲男女朋友吼，一寡较亲密的迄个影片，哦，尽量莫翕啦，哦，那是有要翕的时阵，你就爱保管，是保存就好安尼。你若讲上去网络，有当时有一寡效果吼，其实是无法度做收息或是收尾安尼，哦，而且有当时会互人去利用着啦，哦，另外一个就是讲吼，迄个有个人是感觉讲，我就是需求啦，哦，还是讲去买影片啊，吼，结果即马其实有个人是安尼哦，是讲伊有做一寡咱讲群组啦，吼，迄个广学群组，吼，内底有一开始可能就甲你含一寡较刺激的，吼，过来讲你若讲你有需要，还是讲你感觉介意，哦，你内底个升级，个较侪钱安尼，哦，后壁就有一个三样，吼，那三样内底有利息。这个人是为着利润，伊要去做一寡更较违法的代志安尼。像拄律师有讲过嘛，美国其实看足重的。美国伊过去其实有一寡，比如讲伊拍影片，摕去卖，内底佫虐待，性虐待迄个儿少的部分，甚至我知影是上严重的判到迄个无期徒刑遐重安尼啦，吼。所以这个部分其实是爱透过教育，互咱的迄个囡仔知影，甚至社会知影讲。你去赞助这个物件，其实你就是顶动去赞助后壁的迄个产业吼，会造成佫较侪人的受害安尼，大家拢知影，大家拢愿意去投入，去预防的时阵，将来这个情形就有机会较少啊。李医师吼，另外一个问题，我佫加强甲你追问一下吼，就是讲会去买这种物件，会去看这种物件，吼。有的人是不知不觉，有的人是有知有觉，有的是有知有觉，吼，佮挑剔要来买，吼，这心理上有的人无感觉这是变态哦。咱要安怎来理解这项代志？是，就是讲其实安尼讲就讲像主持人讲的，人去买这影片的人其实本身伊的动机有分几啊种。像就我所知的啦，因为咱有当时业务上嘛有可能会接触到，不管是来强制治疗，是讲要鉴定的迄个个案啦，基本上是安尼有一寡是伊家己不知不觉啦，伊本来是要迄个成人的啦，结果伊加入了这个群组了，群组甲你碰上的时阵就含迄个咱讲迄个未成年，迄个未成年的迄个儿少的性影像嘛是同款，当内底去挂上安尼所以伊就看着，看着了，感觉有趣味，也是讲感觉这成熟，因为有一寡是穿迄个学校的衫嘛，所以伊感觉有成熟的时阵，伊
搁去买安尼吼，啊，就变做伊本身知影了，搁去看即个影片安尼啦。哦，啊，当然有一寡是可能伊本身是有一寡咱讲性癖好吼，本身是可能较介意吼，伊个咱讲恋童然后恋童症，吼，还是讲特殊性癖好的哦，像有一些可能他比较倾向像虐待的吼，那他在这个部分影片的选择的时候，他其实就会伊得做一寡较无共款的迄个选择安尼。哦，所以伊动机其实是无共款的安尼，然后当然处理的方式可能就变得无啥共款啦。你若讲你本身是因为无小心吼，去看到，吼，还是讲你本身去买，吼啊，但是内底有掺着其他的，你家己唔知的时阵，其实一般咱讲有做教育，吼，还是讲就司法上的这个部分来讲，互伊知影讲一个物件，哦，效果的严重性，哦，那可能这个个案，伊可能将来这个情况较深安尼啦。啊，那伊若讲本身有其他动机，就爱为伊的动机，咱看后手应该按那做处理安尼。你意思？啊，当然嘛是有我是恁讲嘿。你敢有经手这个病人来找你求助，或者是讲伊处理人感觉讲，阮兜这个囡仔，这应该爱透过专业医师的帮忙，哦，通好来这个纠正交治，要安怎来创？你敢有经手过？经手过这个部分其实是安尼吼，就是讲吼，有一寡是伊本身已经到咱讲性的猥亵啦，还是性侵害的部分啦。因为咱即马性犯罪防治条例吼，它其实是有那种强制治疗、强制治疗的这个命令伫咧安尼啦。啊，所以有一寡个案吼，伊过去有看过，吼后手就变做讲咱讲性的这个犯罪的行为的时阵，伊可能就被互法院被安排来做评估啦。吼，那评估上是安尼，就是讲伊若讲伊有迄个精神上的问题，吼啊需要治疗的时阵，伊就会入去后壁迄个强制治疗迄个部分安尼。哦啊，但是性以外部分可能较无共款，是有当时伊甲迄个咱讲之前迄个动机可能无啥共款吼，所以所有的性影像拢要做强制治疗，可能较无法度安尼。嘿，哦啊那但是吼过去经验上吼有一寡人是伊看过的，后来变做行为吼啊，佮影响到其他人的时阵，这个部分其实是有来看医生的安尼吼。那嘛有一寡是迄个家属吼，伊家己感觉讲，这个哦最近看伊咧看迄个影片啦吼，还是讲伊咧迄个吼这个兴趣迄个部分，可能甲平常人无啥共款吼，家己烦恼讲，将来这个犯罪袂吼，啊就转出来互医生看卖啊，哦这嘛是有啊，嘿。哦，所以你的意思听起来是有的有地治，有的还佫无地治哦。是，哦，就是讲有一寡人伊若种本身啊，吼，咱讲是歹意的，吼歹意的，咱讲人性上的即款恶啦，吼恶性啦，吼人性的恶啦，啊伊个歹意的，啊伊就是讲挑工要压迫，哦，还是讲虐待，哦，还是讲即个部分伊就是要来趁钱的吼。哦，咱讲即个讲反社会的迄个一寡行为的部分哦，迄本身伊的治疗效果是足歹，而且基本上哦，迄是无法度做治疗啦，吼。那但是其他国家针对这个部分，迄就是做司法上的咱讲矫正啦，吼。哦，矫正的那个刑罚上的矫正啦，就是讲判刑啊，互伊无认真去做悔改安尼。哦，啊，基本上迄就无法度讲，譬如讲透过药物，然后心理治疗这个部分来做。啊，这就爱社会心理的方面，社区斗阵来斗相共咯。是，就是讲心理上的这个部分，是讲咱会当来做迄个吼药房啦吼，就即个教育啦吼。啊，另外一个就是讲吼，性本身就是一个人拢生活中真重要一个部分安尼啦吼。啊，性的健康其实是真重要安尼。哦，啊，所以性的健康本身咱会当注意，哦，会当重视，哦，啊，这个部分有所在通发泄，迄个发泄啦，吼，还是讲抒发啦，吼，啊，有问题时有人通问，哦，啊，就较袂走偏去啊。是，下来要来请教到郑园长吼，我相信恁的 case 看了更较济啦，吼，有的有地治，有的无地治，啊，有的爱用社区的力量，有的用家庭，敢有一种较普遍性的这个想法，还是？机制来面对有这种问题的人呢？
因为阮较服务这被害人的方面，嘿，所以伫被害人的这预防的部分吼，咱像阮以前咧做迄个性侵害防治宣导，阮会教囡仔讲，身体的隐私处，你身体自主权。咱即摆面对这个数位的这性剥削甲性暴力，其实咱即摆爱升级晋级到是爱有这个所谓的数位身体界限的概念，爱互囡仔知影，佮讲，你伫咧面对，郑对，你佮讲一摆，数位身体界线的概念，嘿，这什么意思？咱以前是拢是身躯，咱会讲咱的这胸部啦、隐私处，有一些这隐私部位是袂使亲疏远近，你可以接触的部位到哪里？因为咱即马伫咧这数位。你该迄网友，你不会有实体的接触，要么就像是说，叫你翕相互伊看，因话术足济啦，我嘛捌听过讲，阮有迄囡。这现场你在咱会当报出的范围，你讲互咱听者，咱暂时毋捌听过。伊会讲伊会晓算命，叫你看伊看你的胸部，你叫他你翕伊的胸部，咱胸部互伊看，他会从你乳房的形状。会使甲你算命，会使甲你什么改运啦，哈。我听你下海咁老了啊。是，咱有当时咱听起来讲匪夷所思，咱大人讲，这都骗人的，因为囡仔喊过的，嘿，囡仔讲，有当下就什么讲法拢有法度相信。另外就是因为伫网络，你可以变造嘛。讲甲你看母内有当来去算讲，算命对，嘿。另外就是因为。迄个这数位哈，伊会使伪造伊的身份，所以可能伊是假装是一个女生，所以她变成扮演你闺蜜的这角色。你闺蜜的什么？你的困扰啥拢甲伊讲，拢甲你讲啊，透出来。你唔知影实体伊可能是一个男生，可能是一个闺蜜的这角色，所以你跟他这个知无不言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所以内底其实。诈骗手法很多当然上济其实是用迄金钱诱惑啦，尤其是囡仔，咱爱会叫即摆迄个受害者其实1/3是查甫囡仔，2/3是。受害者有1/3查甫的。查甫的，嘿男孩未成年的迄个因为足济拢是用迄点数，因为这囡仔足爱耍迄游戏，伊会甲讲。你翕相互我看，你用你的心，还是说给那个看他的身体我就互你这游戏点数，所以也有足侪方法诱惑因为咱伫这数位世界里面，咱的囡仔甲这些成年人，你就是不对等嘛，他有很多资源，他有很多的权利，他用金钱诱惑你，所以其实。伫这不对等的一个关系里面，不管伊讲是用迄些话术给你欺骗，还是讲伊有金钱给你诱惑，所以囡仔就很容易就受骗啦，然后拄开始，比如说你取得你的这些隐私的照片，到尾就开始讲，你爱出来跟我见面，无给你威胁，无我就给你照片，散布，互你的同学、朋友，互你的家人知道，囡仔拢。因为会惊互人知影，伊恐吓就是去用控制，所以从前面可能只是像这个相片，到尾可能用出去就变成是实体的这性侵害。我哪感觉你要病内面冷气更较冷啊！你有一个较恶质的就是你被性侵害这过程，有甲你翕相，甲你摄影，这类照片又变成是他控制你的手法。也是讲等于说，把它传到像创意私房这样子，可以在美籍，就是异于好几层的剥削啦，所以我们内底商机无限，被犯罪者这样子的一个把持。要不过咱其实因为咱已经的迄个主管机关是卫福部，卫福部较擅长的是被害人的辅导，所以是较捕破网的。要毋过这款的代志，其实咱爱较积极，也是往前面。比如说咱的科技侦查犯罪的技术资源爱加强。咱进前其实就是咱的这科技的技术，以前数位部嘛拢较无感觉这是伊的代志，所以因的这专业较无来支援这个部分。尤其是昨美国有通过一个新的法律叫做。儿童跟青少年在线隐私保护法案，这小等请对，伊其实因就是看到，就是讲
这问题你袂使等受害再来处理，再来补救，拢袂赴啊。咱看安那去弥补那个伤害，不可能100%能够去补救回来。所以因是甲往前端是要求科技业者，你这科技咧发展时阵，对，比如就是讲伊的内容吼，你袂使有些不当内容的广告，推播，让他讲，这边大数据推播，那比如说，他可能比如说现在有忧郁，他那个查自杀。然后那个大数据就一直推播更多的这种负面的资讯，你不然你只是一点点嘛，你接收这种讯息，愈来愈严重啊！其实这拢是迄个咱这些网络业者啦，跟科技业者，因有社会企业责任，因爱对因这个专业端。爱去管制，袂使拢是咱后壁咱其实警察啦、卫福部，咱拢是后壁咧捕破网、咧捕救。来，委员，除了捕破网之外，到底即马往前行，咱还佫有啥物目标？还佫甚至修法，还是讲加强即个专责的即个单位要安怎来做？这嘛是这摆修法，我第一个提出来讲，一定要有专责单位迄当阵创意私房破获警察，因为他有看过影片，所以黄子佼在查，他刚好恰巧又是在处理黄子佼。我有看过这影片内底，黄子佼影片那有头啊，我看过创意私房。就是囡仔才会有7支，事实上是那个知道说他是未成年，才会黄子佼有7支未成年。无你1万支、2万支，我哪看得了？看拖汤的。对，所以我觉得要有专责机构。所以这次修法，我的版本提出来是一定要有专责机构。我每天办案，比如说我跟执行长，我们2个如果说都是长期在办这。我看足侪，我马上就知影说，这妹妹嘎嘎应该这是未成年。AI 就去处理啊吧，我看到目睭大汤，看到买吐啊。就确定受害人之后，今麦5节红环，所以我为什么要性影像资料库？要刑事警察局要成立性影像资料库。这些资料库如果确定是被害人，我查到了啊。我把这些转成所谓杂凑值或叫做 hash 值，我丢到网络上，我这个平台我跟你签约，然后你这平台里边，我用这个去跟比对之后，把你这边都下来。另外一个是比对过后，未来这个平台不可能再上这个有曾经比对过的影片。下一步，好，我们资料库成立了，下一步，一步我是希望咱甲别个国家会使合作，为怎样？咱的影像嘛有啊，袂甲中国啦、韩国啦、日本，所以咱甲伊合作，赶快我把这杂数值互恁。但是委员，咱在这法条内面写警察机关应指定或者是设立专责单位，建立被害人像影像数位建设资料库。这是警察机关应该指定，是指定伊家己伫因警政署内面，还是指定数位部？无，爱家己，因为即马是卫福部拿被害人来你家，你较紧甲速发部，他们有台湾网络中心，赶快先下架。这是一个，一个是全球创意私房，一规个网站拢是封起来了后，我把这影像下载了后，我爱较紧去比对了后，然后再转成查咒值，加去改其他的网站，这是下一步了。我们就唔免被害人一直爱去警察局讲，你帮我查一下，有伫遐无？有伫遐无？我逐工就艰苦的。那是即马你那是有科技的方法，你知影了，你帮我丢到各个合作的平台里边，不要让它再出现。你讲一摆就心疼一摆，尤其家长看落去还是足惊呀呢。我讲网络性影像足互囡仔足大的伤害是讲，我一世人都在阴影当中，因为迄唔知当时佫会出现，所以我们感觉上好的是，甚至我说我认为为什么爱国外的，因为有当下。国外嘛是下一次又才传回来台湾，所以我们认为可能要各个国家能够签合作备忘录了啊，咱共同来把这种性影像下架。
是，那林律师吼，他做这行长啊讲，美国早才通过这，你甲人讲，因这法律的主要精神甲这内容是啥物？这我老实讲，我是细节我是搁敢唔知影，但是头拄仔参像咱大家咧讨论的吼，我头拄仔有强调一个重点，就是头拄仔这行长咧讲商机无限，这四个字就是按咱来判断的。这资本主义民主国家足自由，资本主义盛行，你都袂当金流爱甲坚定，毋是讲你袂当有互伊有市场。你讲即马大家拢爱买俗的，但是大家会去买赃物呗，买，因为大家知影犯法，所以为什么持有要犯法？因为这就是爱咱大家知影讲爱有够重。而且我嘛是，这我家己的感觉啦。头拄仔听委员在讲，我就感觉讲，即马咱台湾的法律，敢若有在卡住在一定爱被害者。吼，其实你若看即寡，伊若是18岁以下，吼，伊就摕到即寡儿童的色情的影片。对这个男性的儿童，还是讲别个少年来讲，伊嘛是一个被害者。这款的关于儿童甲少年的色情的影片，本身在网络上，就是对所有的人是一个侵害。啊，若是要看安尼的人，本身就应该是一个犯罪的行为。啊，你若是有安尼的感觉，你就会叫所谓business 的平台。我举一个例，譬如讲。拄好我朋友昨在甲我讲生笑，讲伊查某囝吼，足细汉啦，敢若几岁尔，啊伊就翕一个伊洗身躯的相片，啊洗身躯相片背面哦，吼背面，啊你嘛大家会记，有的时阵咱会讲啊，这婴儿吼拄出世的时阵有无啊有一寡相片啊就会出现，啊有的爸母以前咧分享是讲趣味嘛，啊大家看古锥，伊讲 Facebook 吼咧脸书伊就甲伊讲伊放一系列因查某囝的影片。啊，伊迄敢若讲小可翕到因查某囝在洗身躯水内底吼，啊无穿衫，拢是背面啦吼，拢看无。但是安尼 Facebook 迄张就无准伊放，啊，这就是一个意识。你头拄仔我讲主持人讲的较足有道理，因为这网络甲科技的影响，互即款这种色情影片的放送是放大数十倍。数百倍，而且是跨国的。咱若是无用 AI 这种讲处理，讲这个超过70%的身体露出，这个看 AI 吼，这个 size 吼，这就是12岁以下、15岁以下，马上就 delete 吼，马上就。人口较严的。嘿啊，对啊，人口较严，啊你才来申诉嘛，吼，因为这个你马上就当看，啊你就袂当放送嘛，啊你若大家有这个意识。你就会，譬如讲头拄仔之前中讲的迄个新的法律，你看伊的法律毋是干那补破网，伊毋是干那讲在掠迄个歹人，伊要互你头前，你就要知影讲，你要有 privacy 的，你要有隐私的即个观念，你要知影讲。身体自主权。身体自主权交，我会当讲 say no。我有当算命哇。嘿，我会当 say no， 吼，我毋通有人迄惊，我知影讲哦，我会当为家己做啥物款的保护。啊，若是人有无经过我的同意，吼，来甲我翕相，哦，伊安尼就有可能犯法。啊，大家安尼看，你才会讲，譬如讲你若是普通的大人，你看到一个网站，啊，伊突然间吼无小心出现一个少年，你就会想讲，哦，这违法网站，这违法的，吼，啊，我嘛要看色情网站，我嘛袂当看这，啊，你马上就无市场。马上就离开嘛。系啊，啊，你就无市场啊嘛，因为我知影讲，要判5年以上，哦，足重的。我一个工程师，我免安尼 risk，right， 伊就袂去嘛。所以你商机无限，这个市场就一定爱甲 cut off。是。我也解释一下，因为头啊秘书伫讲吼，伪装有一定要有被害人，因为17岁甲19岁有当下看袂出来。啊，这是儿少性剥削18岁以下，所以警察嘛有伊的困难，一定要找到这真正到底是啥人。伊可能去人脸比对着，这真正是囡仔才有可能。无，迄影像看起来，阮两个大家来约阮两个年龄吗？你无法度约会出来，一定要找到当事人才有法度。这吼，另外引发一个问题，就是对着色情网站的管理啊。吼，如果你若有法度通好来管理色情网站，你就有可能来区分讲，这是未成年还是成年，啊，甚至你要自我检查，这小等咱来讨论吼。
我要先请教到这个副议长。副议长吼，我想要一个问题要来请教，就是讲，像他多这园长讲着，我现在听到下海就老了，讲甲你算命，讲会当哦，你汤巴体，我就通甲你算命。啊，若像这种，这是咱家己厝内主地，咱是要安怎甲讲？要安怎甲讲？这唔对，这安怎？平常是要安怎甲教育啊？除了讲哦，你著爱身体自主权，我有对啊，我有自主权啊，我著通我看啊，叫自主权。其实这上重要就是讲吼，你家己的影像啦吼，就是讲相片啦吼，是影片啦吼，唔好凊彩翕啦，嘛唔好凊彩传互别人安尼啦。哦，这是上大的原则啊，就是讲因为你传互啥物人，伊摕去安怎用，哦，其实是你将来完全唔知吼，因为过去像即摆 AI 其实足流行的嘛吼，过去无即个情形哦，啊即摆跟咱换面安尼。哦，这之前嘛发生过嘛，就是讲你传出去的影片、传出去的相片，有人甲伊个面就来换掉，换做迄个迄个咱讲迄个色情的迄款形体安尼。迄其实对你将来迄个影片啊，讲迄个去网络的时候，其实对你将来嘛影响真大安尼。我就讲尽量即个部分，卖凊彩互别人。我感觉即个部分比较。哦，这就是，但是。比如讲，我处理一个囡仔才4岁外，吼，我讲，人外口人要来翕相的时阵，你来甲讲，袂使，你袂当甲我翕，安尼吗？自细汉安尼就开始。若是讲咱较熟的啦，吼，是讲迄真正朋友啦，吼，是讲一寡场所场合，吼，会使翕的，因为本身其实是无啥物问题安尼。哦，啊，但是讲你讲，这人无熟悉，哦，看你食古水要来甲你翕。哦，迄可能爱想一下安尼啦，嘿。哦啊，若讲囡仔吼，即个部分慢慢愈来愈大，伊其实家己本身嘛是爱知影讲，就算讲，即马家己上好的人吼，咱讲若女朋友安尼讲要家己翕的时候，你家己爱想一下。哦，搁较亲密的人嘛爱小想一下就对啦。嘛爱搁想一下。啊，若学校咧，我感觉真侪青少年朋友伫学校，大家敢若滚耍笑。哪算啊，哪论斤啊，哪算安尼，哪滚耍笑，这种其实常常发生哦。这是。副议长，你感觉这种物件，除了学校老师一直高讲、一直讲以外，咱要安怎甲处理的主题，讲，你就要注意这项代志。其实是安尼哦，就是讲咱即马法律已经做调整啊嘛，吼，所以有当时啊，像拄啊几位几位来宾来讲过吼，共款吼，就是讲你即马啲影片出去了，还是讲相片出去了，你家己唔知影，你讲啥物时阵你会发着安尼啦。迄就哪像讲哦，过去网络遐袂遐流行的时阵吼，有当时啊，咱甲咱的主题讲啊，你网络内底讲啥物话的时阵吼。咱较袂讲想讲啊，你讲话爱负责任安尼，哦啊，但是即马网络是真流行，啊囡仔拢逐个拢即个网络经验的时阵，咱父母就开始爱甲囡仔讲，哦，你要甲人留言的时阵，吼，你爱足细致的，吼，不要说影响到说人家的名誉啦，或者是说有可能会被这个知道相关的关系这样子，所以在网络时代其实较之前吼，因为已经完全无共款啊，所以。父母担即个部分嘛是爱甲囡仔讲吼，讲将来你若讲迄个网络内底有影片啊、是相片即个流传的时阵，有当时嘛受你嘛受着影响啊。是，来感谢。让团的人有影响，啊大家拢爱有即个意识。是，感谢副议长，感谢。所以，他说郑院长有想来讲这，然后你来回答。其实这应该足侪是爱对咱家长开始做起啦，吼。你对幼囡仔来讲，伊要安怎表达讲袂使，吼。所以我前一阵仔看到有一个新闻，吼，是讲有一个妈妈，伊甲伊的6岁这查某囡仔翕伊伫洗身躯，吼，啊伊讲。伊就把这影片上传给群组，哎，群主的妈妈就讲，哎，你怎么把你女儿的这个洗澡的照片上传影片？伊讲这是很不妥当的，你这样不尊重她哈，啊，这侵犯她的隐私。啊，这妈妈伊的讲法是讲，我是要甲大家讲，哇，我女儿好棒哦，6岁也家己洗身躯啊，所以伊是要翕上讲阮查某囝足敖的。
一线身躯，啊，伊虽然是迄背面，啊，因为老岁其实也不小了吼，啊，你要甲大家讲，哦，阮查某囝足敖，你会有用其他的方式，你用伊的相片，熬水身躯是一种机能啦。嘿，啊，要毋过你用这个方式，你爱知影讲，你这影像你毋知影传去有啥哦，你可能敢讲啊，这是妈妈群主，我足信任的，要毋过你毋知影，伊会个传去打。所以你本来是好意吼，想要迄落，要毋过你即马其实咱家长家己拢要有一个观念是，你这影片的这个传出去啊，你一个是你嘛是不尊重伊的这隐私，那它会流传到几年后会流传到哪里去啊？比如讲伊青少年以后看到讲啊，我6岁洗澡的鸦片，伫这网络上流传，伊嘛感觉真见笑啊。比如个伊朋友可能伊国中啊、高中的朋友讲，我看到你6岁洗澡的照片，所以有的家长家己拢爱示范，家己做起。你尊重咱处在一个青红不接的这个时代吼，所谓过去无所谓的这个时代，社会真相对单纯。即马佫加了真侪，像头仔会长也讲啊，哦，毋那是翕相啦，翕这个影片啦，连平常时的讲话啦，伫网络顶头，你囝儿是伫网络顶头讲话，嘛拢爱注意呢。对，啊，尤其是咱我讲家长爱家己做起是，囡仔即马其实伊的这人权甲隐私的观念，其实比咱这个世代是较好啊。所以有当下像有一届，迄个阮姐姐就甲伊的查某囝咧翕相，啊，伊查某讲我不爱翕相，好，你给我这个下架，你不要上传阮家族的群组，好。然后实际上，这小孩现在有这个意识，啊，其实咱家长，咱都爱承诺讲好，我尊重你。啊，伊若对咱家人吼，伊安尼要求的时阵，咱有做到，以后他就会更有信心，是以后伊被侵犯的时阵，他就有自信去要求。啊，如果伊若大人一直甲骂，讲这哪有要紧这样，伊以后可能伊就无信心，以后伊若被侵犯，伊嘛无信心去要求别人。是，委员。我感觉哦，对这我真正讲政府吼爱较拍表来做啊吼，因为我甲台湾的今天黄仁勋拢讲，咱要打造那个产业链 AI， 我相信台湾真的有办法在第一时间去协助孩子去做这些事情。我我感觉今嘛，大家很多人大家都会气愤说啊，为什么不要法重一点？我觉得台湾现在你法重点，像最近我说大家都一直在抓的是谁？抓伊基本掠的吼是去买的人，我上惊的是啥人？制作的人，制作的人，制作人真正足苦的。你去公厕偷拍，你甲恁女朋友偷拍，你搁去用各种方法，像拄下哈岳豪执行长讲的，用各种暴力的方式得到的。结果受害者是好囡仔，即马当然啦吼，进一步要做的，我嘛是要求那个刑事警察局，好，就是我们的警政署那边，赶快订定执法办法，你的相关的细节来出来。对，专责机构到底要安怎运作了后。开始了后，我要进一步要求，我感觉咱甲国外合作备忘录对，爱走，不是讲即马俩黑，当然有买方，当然就有卖方。你现在一直在抓买方，可是卖方这次被逮的其中有2个，他事实上是买方，可是他准备也要变卖方，当然先被逮到，可是我们最害怕的是卖方，变做敢若直销了吼。律师。咱即摆手头有即个，因拄仔通过的手机 Teens Online Privacy， 而且叫 Kids Online Safety Act， 即个物件吼，到底即摆在美国因执行甲即个实际执行力是安怎？这当然是咱讲拜二才通过啦吼，但是你看哦，你这2个法案，你嘛看一个头拄仔譬如公务员咧讲的，儿童甲青少年吼。在线隐私保护法案，叫儿童在线安全法案。第2个就是儿童在线哦，这无青少年哦，因为美国有的法律参像我头仔讲的，有的有较重的是12岁以下，这个佫较可恶，因为你这个剥削是佫较利用你对伊的不对等。吼，啊你若讲17岁、19岁，你袂当
你袂当分辨。哪骗哪骗嘿，啊，你幼儿园呢？他都咱台北市迄种，即款呢，迄就是拢恁免讲，恁若讲有诶有诶被害者，还是讲家庭讲啊，我袂互人知，我互人知，法律就爱有互即个机会讲，你这无管是看诶人、卖诶人、制作诶人，拢爱有法律诶责任。这就儿童诶，就本来都免讲啊嘛。啊，你讲青少年诶，美国嘛，足侪法律有区分讲，你青少年，你若讲啊，你17岁甲15岁情投意合，这伊迄分辨嘛无共，所以即款这是一个保护。第二个是我看遮最重要的是，参像头仔讲的平台，儿童甲青少年，你安怎袂当甲伊放送所有无健康的？网络交电动玩具交这款资讯拢是 OK， 但是你看，参像油啊、大陆。